啥呀？这是啊？有人吗？有人吗？有人吗？看到这两个孔了吗？左边的这一个打到水管上了。昨天晚上一个同行安灯的师傅给我介绍的这个活儿，打的这个孔和下边的角阀那是对的直直的。很明显这是一个上走水，像这种打孔的时候，业主一定要提醒师傅上走水还是下走水。师傅呢也要问清楚水管的走向。找我过来呢，就是看一下在不大面积损坏这个砖的情况下，把这个洞给它堵上。我呢有那个热熔胶棒，考虑以后的美观问题，我先开一个20的孔，看一下这个洞是打在管子中心了，还是打到这个管子边上了。打到边上那不刨砖都不行了。打开了都可以看到那个洞了，不过还有一圈水泥，这个要给它剔掉。这个剔的过程呢一定要小心，不要把管子给伤害了。现在就看得清清楚楚了，还好，这个是打到管的中心了。开水先冲洗一下，把这里面冲洗干净，这样呢方便我们干活。在洞里面塞点卫生纸，把多余的水分呢吸干净。刚才打的是2公分的观察孔，干活的话还是空间有点小。去年买的这个磨头到现在还一直没用过，有时候遇到打偏呢，用这个其实也补不了。客户家这个洞还是挺深的，试了一下，这个磨头刚刚好能够得到。不过这个磨头怼上去的时候，完全就什么都看不见了，全凭感觉了。热容器已经加热了，现在同时进行。这个热熔胶棒怼上去的一瞬间感觉不太对呀，这应该往里插一点才对呀。现在已经粘上去了，只能从中间把它给熔断了。熔断了我们看一下情况，然后试一下水。现在水已经开了，这个角阀的水感觉还挺大，压力还行。咋样，漏不漏？看看漏不漏。哎呀，翻车了，里面的水滑滑的。含漏不行，用尖嘴钳把这个拔掉吧。看一看这个热熔的地方，哎呀，完全都没有怼进去呀。终于发现问题了，原来是热熔的时候热容器顶在瓷砖上了，没有怼进去。把这个瓷砖的边上呢再修一点点。现在我们再试一下这个效果，从这个角度看可以了。但是这个胶棒呢让我浪费了一半，把这一半再修一修继续使用，把后边呢给它削薄一点，这样我们在塞的时候就可以看清楚。还是要把洞里的水呢先吸干了。刚才失败，重新再来，成败在此一举。调整了角度和站姿，现在感觉这个位置可以，比划了一下，行，就这样。集中注意力，开干。手要稳，心要狠，融好了直接怼，这回给它一下插到底。这回的感觉明显就不一样了。现在我们拉近距离看一下这个成型效果，这回真的是融到底了。水已经打开了，看一下这个情况还漏不漏。放大镜头看一下里面的情况，现在是不漏了，堵漏成功。这样堵漏也是避免刨砖的最好办法了。将来这个置物架安装在这里，只能是用免定胶粘了。告知客户在粘的时候呢，把这个洞稍稍留出一点点，如果它以后还漏的话，可以及时的发现。因为这样的活谁也保不齐它能用多少年。厂家生产出这样的堵漏产品其实也没几年，至于效果好不好，只能交给时间了，我们也没有发言权。利害关系已经跟客户讲清楚了，这是客户自己的选择。大家对这个堵漏有什么高见？评论区留言讨论。